大品牌，上大品牌，一百五。哎，马健，马健，卖勉强，这句话我过来唱。别介意，别介意，今日买安尼足济伊啊。我要搁食啥物？比较鸡啊，无用白。哎，对对对对对。差不多啦。哎，那差不多，我叫来摸一下顶啊。袂啦，是应该大家嘛同款。啊，还过什么面无就好好食啦，介绍你私房菜啊。咸鱼啊，咸鱼啊，台式咸酥鸡啊，技能还无兴趣了对吧？技能还无兴趣呀。啊，白带啊。啊，白带，你看啊，白带，逐工个唱啊，真正烧烦，哎，怎啊？面包是咸个啊，有啊有啊，这个你要不要呢？我这白带，这个当个真正的呀。这素养打真的啊，这打来，这煮就是甜啊，甜啊。这白带，啥物着啥物，我袂介绍，我这头来根基无你学袂介绍，我那无你好笑个，哎呀。啥物着啥物，白带着白带，油带着油带，咱袂好白讲个。好啊，这就阮个三包。啊，这你这当个素盐，素一寡米酒咸汁，真正个。你一定搞学了。第一，你身体最强个就兵嘛，最强个，啊，你先个用迄、那个迄、那个湿纸巾，迄个啥物，餐巾纸个切落打，啊，素一寡米酒，啊，素一寡薄薄个盐有无？啊，搁一寡咸汁粉薄薄啊，甲煎啊咸一点嘛，一家你着调个啊。来，倒来，看要食啥物。大哥，你要面包虾呀？对啊，这基本料你得钱个，啊，我爷会嘞。对啊，这200块了，100块要200了，真正的呢。这好吃啊！大个食食，阿姨甲你摸过。哎，摸过啊！阿姨甲你摸过啊！大个真正真感谢恁俩全工来，真正足感谢恁。大个真正感谢恁支持啊！这感谢恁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来，我包嘛。来，帅哥来，看我们吃什么美女？来看喜欢吃什么啊？大家看我们吃什么？我今麦拢固定伫遮啦，以后拢伫遮。啊，介意什么啊？这无一万哦。有啊，存两包，未到存两包，一箱未到存两包。哎，好无啊？那多少钱？买六包嘛。一点多啊，好味面，摆啊正，我去查过了，拢摆啊好味面。放飞机？飞机有啊，无现捞，还有冷冻的哦。冷冻的面都唔变鲜。啊，即卖冷冻的科技拢全部啊，你想袂到啊，真正袂解平。虾啊，记唔起来哦，60多，哦，你真正哪等啊掠去啊？哎，今日我换了钱，我反正换了钱。听到未？你五只一千吗？这大车你无换啊？足甜的啦，你水较强的有哦。看要沙要路要叉，全部拢嘛清楚，你带。哎呀，这初地你啊，菜市啊买袂着一只200的啊。哎呀，别个你今个大车好哩啊。这大细只差足济啊！你看这细只到安尼，你看多，啊这大只到安尼，大只拢我厉害，大只拢我厉害，即马无人啊，好啊，啊这大只拢我厉害，细只我等下要卖好啊！你看这细只到安尼，你看，有啊，啊你有去食饭啊无？啊你茫厝内煮，还是食夜市啊？我知，我想你是食夜市啊。这个主要我去到要死，卡路多吧，去到做番薯，一边一道鸡巴，那哪里变了做番薯？我今麦在咧考，我今麦在咧考虑要提啥，唔买遐，遐大头啊！你啊讲啥物套餐拢无人，这五块两百多，五块啊！另外一块五块200，还有要吃无？两块千二，哎，你十块。袂啦，打针，这咸鱼好吃，我
不是嘛在吃，莫讲恁，我家己嘛本身营运嘛在吃。我若当时毋知要食啥嘛，煎只咸鱼啊，煎只鱼啊，食食尔，简单好啊，免哩。你要什么？有包子吗？有，我人我要去煮饮料。一颗50块而已，你刚刚几个退兵就可以吃了。美乃滋问我的喝，好，美乃滋问我的就很好吃了。这不过得去白沙顶馆啊，感谢。等一下，我找一下。大哥你 OK 了哟，那你这200、400、800、800。啊，你是千八，啊，我叫人家骗过无？啊，多少钱？感谢你支持，真感谢你。啊，今日来，变马上就无要过啊，就对我啦。是啊，你也走一个，你也走200，我多一个。这一颗50，你要几颗？啊，这看要吃什么哦，不要勉强啊，看要几条拢不要勉强。现在还没人，随便就可以了。有咩来咯？5个250而已，3、4、5。退兵有上车啊？还没个出国啊？不用再煮了啊，退兵吃一吃就好了。鸳鸯虾饼，鸳鸯虾饼可以。来鸳鸯虾饼，这是包火烧，没，帮你四只300就好了，400就好。你之前有没有来过？我。来，月亮虾饼上面写，这一包50名，看要几包？哎，这一包内底有2袋哦，真正的做好起来哦，月亮虾饼，哎，2包、3包、4包，那200块而已，10包了。来，安尼450，那你要收多少？来啊，大个要啥？大哥看要吃啥？我讲，阿芳也袂我来着，你免目睭，你也袂我即马无人来伫遐大只。有个摩尔梁，摩尔下章。摩尔嘞，摩尔嘞，哎，大爱，你在看要吃啥？哦，更喜欢吃什么？大爱，我感觉咱吃瀑布看有理啊嘞，对吧？对哦，你之前吃吃了，我吃瀑布看有理啊，我有印象哩。啊，这下今仔要吃啥物？啊，龟头全部我吃，对。这是我上欣赏这大的。来，龟头啊，可以来。龟头你也到卖一箱嘛？龟头剩一箱尔，啊。诶，四瓶300。诶，足大粒的，足大粒。来，有啊。龟头真正，人人买，人人有落啦。我唔是乌白来讲。来。纯粹收尔，这人人买，人人学，唔是讲我家己去学到我家己的商品啦。哦，这买着绝对拢搁来啊，因为这信用足好个，这品质差足济啊。这贵多，这等于真正的行啊，都啊这3包啊，这个有，这个有，安尼四瓶，安尼龙眼头，安尼300块，这足大粒个。你看要煎要烘要煮米线，都拢真好食啊。安尼这拢有300块呢，你大家嘛拢卖无够。啊，这一工拢价同收尔，对。啊、你今天要吃什么？看看什么跟我讲。外面讲你喜欢再买。干杯！还是买买两？五百多，包一百多，抢了了啊！2块啊，150。一百多用抢了了，一日来就买6包味啊！再干杯什么？500就好啦，无啊。2包啊，好啦。还是你500买2包啊？啊，你500啊？我爸去的，啊！你也做宝贝人，我贝伊啊。对啦，没问题，伊要我这边。600对，好，你物件收起来，这带来去哦，钱拢拿掉，背包。来，谢谢。来，啊，我一张纸，给了我卡纸，好，给了我卡到。好啊，马上下尾公司我杀几件啊！来大来，我要吃啥？来这两，这100好啊，这100好。我一场这上好吃啊，这100块。这下日桌顶个人客要来吼，人王吃，莫讲我咧规个桌顶空空。这100好要爱无？100，咱要搁吃尾鱼汤无？有要爱无？猛买猛吃这尾鱼汤。
啦，一百人有啊吗？有啊，要收起来哦。帅哥来，我要吃啥？来，阿美女，我要啥物？诶、欸，你先给这推牌啥物？我卖好无？我来怎讲话者？啊，这你看要吃啥个？我讲。牛柳，来啊，牛柳好啊。大咱的牛柳你拢安怎煮？炒炒的吧。炒炒的。啊，牛肉热无？你家己坦白讲，我敢有白讲话？即咱咧牛肉真正袂有够侪去啊！即个炒炒的牛肉有够冷啊！即一包鱼仔有两包五百，即真正炒一包鱼仔好呢。即两包五百算三包，三包四包呢，五包呢，六包互你三百块尔啊！哦，来，即牛肉够好食，真正好食，我袂敢嘲笑。你买着你绝对过来啊！你牛肉冷心心的，来，三百够有要来无？你买牛肉，有啊、哦，有啊，咱就收啊。啊，够人要食即鸡腿。这恁今日食鸡腿无？你看这十公仔抢了了，你看我这够农村。对啊，你感觉你来遮久，感觉买袂济？这拢无贵的啦，你要食唔免三百、两百外的。这鸡腿，这牛仔两块鸡腿。这干那五支卖你两百，一支真四十块，你也真袂对啊啦！我讲真的啦，这拢无贵的，老夫退钱。十支哦，你啦，一个就好啊，两百就好，一个人家买就好啊。真正好食，你真正你会过来。两包要吃啊，是吧？鸡腿真正好吃啊！